的那首歌，搞不清状况的他，哎呦，手拿过来点。什么？好热哦。尊敬我的他，你对所有人都这么好吗？大家对我都挺好的啊。那你爸妈呢？炸到我的他，你好厉害哦。我喜欢的他，我是拒绝联考的小子。你干嘛拿自己前途开玩笑？我想要证明，没有大学文凭也一样可以活得很精彩啊。我是江振宇，这是属于我的和你的闪亮的日子。